若是你能选择，你愿做一个普通散仙，还是一个肩负三界苍生的主神？身为混沌主神，这三界苍生便是我降生于世的责任，不管我肩上有多少重任，我都愿意承受。我想要的是你平安，少谷，我喜欢你。只是我这个人心很小，这一生只能装下一个人。你无意沾染，而我却求之不得。没有人可以伤害你，我母神也不能。好啊你啊，我这一生都没有做错，错的是天命。贵为真神，很多事我们都身不由己。混沌结界，神界将崩，为混沌主神以身应劫，方解众生之难。是我将你推入这万劫不复之地。相公回来，三界没了，重铸便是，可有些东西没有，便再也回不来了。不是天下人不信你，我信。孤儿，不管对与错，你永远都是我的妻子，三界之内最大的敌人叫天命。本局有祸，天也不能守祸。命运从不曾偏颇，来临的时候我们每个人都只能承受，唯一能做的就是问问自己，做什么选择，身上又承担着什么。缘来生不成神，与你在一起。